老师好，我是朱志新，那我先带来声乐歌曲《像风一样》。记得初次见面，这感觉像是初恋，心动的瞬间欲望在蔓延啊！舞台上你的样子是我心中的王子，我们的故事就从了解你的名字开始呀。找了你住处，穿上了衣服，表达爱慕，吞下嫉妒，是作为爱的守护，和你呼吸空气，也分享你的秘密，记录我们之间点点滴滴。Oh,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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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
又搞个时间，小小的大人们总是不在家，其实你一直在陪我成长，是你教会了我爱和被爱，别害怕感觉吧，现在换我保护你吧，谢谢你这么漂亮，不许胡思乱想，不知道你听懂我的，这一切哪个心碎，你怎么折腾了，相信我吧，不用骗你会注定，不管你选择怎么想，我他都会出现。如果想太开心，就别逼自己改变，请一直静静享受和活着吧。OK， 我要你是你，是你最要我找你的脾气上，不必不怕，别有谁说单身，有最要活的有时也会犯贱。安慰，治疗压力，好人你相信你，我怎么爱你，我出耳朵。兄弟心愿就让你先少女你没个秘密，换人你是你是你要把小姐们的心上，不你不怕就不我不说单身，有最要我的有自由为团结，但没人有个怪客治疗压力，你好也想起小身体翻上百里我出耳朵我伤到你，爱的人是否多爱你，姐姐就漂亮，姐姐真漂亮。我觉得这一组的整体的完整性比上一组要强很多，而且这一组给到我的情绪还是很好的，就感觉非常的活泼，然后也很有元气。小设计不错，前面开始那个地方。